我中间。哦，灯怎么闪了？黑了！我天，有人在哪里啊？不要紧张，你看别的小蛋仔都不紧张。仔仔，你快过来看，我发现一个大西瓜。大西瓜，我最喜欢吃西瓜了，我来。哎，可不是个怪物呀！怪没怪物？你们两个太吵了，打扰我睡觉了。啊，原来是癞蛤蟆呀！师傅，怎么是你呀？我的西瓜呢？还想吃西瓜？天都黑了，我们回家吧。不是要多玩一会儿了吗？不想回家呀。天都黑了，外面很危险的，这里正好有地铁站，我们坐地铁回去。不太对吧？这个地铁站怎么在荒郊野外啊？地铁站怎么在地下呀？地铁站肯定在地下呀，跟我来。仔仔没文化真可怕。对啊。那咋了？我现在才幼儿园呢。OK， 我已经下来了。哎，怎么这么多水呀？都到我的腰上了。腰？你哪里来的腰？我才有腰，好不好？你们两个都没腰，我才是有腰的。明明我就有腰，好吧？走，继续。等等我呀，你走那么快干嘛？走慢一点呀！哎，这怎么有怪物啊？3个怪物！不要紧张，这是一个镜子，你看里面的青蛙王子多帅呀！这个老六，我真的服了。就是，怕啥呀？你没有看到我帅气的猪脸了吗？哦，原来是我帅气的东东羊啊！你们瞎说什么？我们3个里面青蛙王子最帅。胡说，明明是猪猪侠。胡说，明明是东东羊。哎呀，不跟你们争了，你们看这里有个红色的按钮，谁是红色的谁去按。反正我不是红色的，我不按。反正我是白色的，我不按。明明倩倩就是红色的，你去按。哎，好吧，我按了，门打开了。OK， 非常安全，继续前进。哎，你们别走了，前面的灯光怎么一闪一闪的呀？那边好像有个人影啊！居然有人，那可以问路了呀！走吧，我们去问一下。你先去吧，我们在这等你。哎，别走了，这里好像有个东西。这是啥呀？应该是小广告吧，没用的，别管了。我也不知道，师傅，你捡起来看看。OK， 那我捡起来看看。哇，居然是地铁卡，我可以坐地铁了。啊，你这么幸运，早知道我自己捡了。那我们现在可以坐地铁回家啦。对，刷我的卡，跟我来。走。哇，他怎么动了？他居然跑了。我看清楚了，这是一个表情包。我的第2个表情包就是这个笑脸。倩倩，你的第2个表情包是什么？你的第2个表情包是什么？对了，家人们，现在在乐园里面输入 OOKK9933就可以游玩这张地图了。我的第2个表情包是帅气的猪猪侠，仔仔，你的呢？我第2个表情包是鸟都不鸟你。家人们，你们第2个表情包是什么呀？跟我来，这边是安全出口，应该非常安全。既然是安全出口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怎么不太信呢？哎，这里还有个门，要怎么打开呀？东东羊去撞一下。为什么是我去撞啊？我来，我是最厉害的东东羊，我撞，我再撞。不行啊，头疼。那我来试一下。哎，他提示我出示交通卡，刚好我有一张，来排好队，我要开门了。行，我站第2。有交通卡你不早用。OK， 直接开门，可以走了。走了，哇，这什么？这是什么？他怎么在飘啊？这是什么东西？我也不知道呀，是别的乘客吗？他怎么走了？他去哪里啊？他不坐车吗？他难道要回家了？快过来，车马上就到了。行，我来了。我也来了。开门了，我要先走了，我要坐这边。仔快抢位置，帮我占一个。我要坐最前面。我坐中间。哦，灯怎么闪了？黑了！我天，有人在哪里啊？不要紧张，你看别的小蛋仔都不紧张。吓死我了！哎，这还不紧张？他们好像哭了呀。这哪是哭了呀？他们好像变成伪蛋了。居然是伪蛋，这也太可怕了吧！我要走了，拜拜。哎，你不早说，等等我。等等我呀。哎，这里怎么这么多蛋仔呀？左边有3个，右边有5个。倩倩，3加5等于几？你怎么老是问我呀？我不擅长数学，仔仔你知道吗？啊，我才幼儿园呢，我不知道啊。家人们，你们知道3加5等于几吗？哎，前面有什么东西？是个大小黑。哎，这里有一把钥匙，要不要捡啊？看起来好漂亮啊，我捡吧。来，捡到了。这里有个大小黑，我问一下他说什么？他说不要拥挤，什么意思呀？不知道呀。哎，这蛋仔去哪？他们好像要下车了。门开了，他们要回家了吗？那赶紧跟上，我们也要回家。啊，等等我怎么走最后啊？走喽。哎呀，什么东西绊我一脚啊？好像是把螺丝刀，仔仔你捡起来吧。呀，又是我。OK， 捡起来，走了。哎，这什么呀？怎么是条河呀？不要下来，好危险的。你去哪里啦？这些蛋仔还在往里面跳，别下去了。哎呀，别走了。
我没走了，但是师傅掉下去了。没事没事，我会游泳。等我一下，我直接复位上来。我回来了。你总算回来了，前面没有路，我们过不去了，咋办？我刚刚在这里发现了一个门，快过来！这么大一个门，哇塞！谁的头比较好，谁去撞一下。我的头是好头，我去撞，我走了。嘿，不行呀，撞不开。他说需要钥匙。钥匙？我刚刚不就捡了一把钥匙吗？我来开，打开了。看看有什么机关吧，我看一下啊。这里有个椅子，哎，这里有个开关，电源未连接，哪里有电源啊？我看到了，这里有个电表箱，但是需要工具才能打开。工具？我刚刚还捡了一把螺丝刀，看来还是得靠我呀。打开了。仔仔，你怎么什么东西都有啊？他是捡破烂的嘛，所以什么东西都捡。收废品，收废。行了，师傅，赶紧去把开关打开吧。OK， 那我来打开这个开关，给我开！道路出现了，我们可以走了。走吧走吧，仔仔，我们回家了。溜了。哇，这里好大一个蛋仔！这好像不是蛋仔，我觉得他是奥特曼。我怎么感觉这是蛋小白呀？这应该是蛋仔新角色吧？这里有2条路，男左女右，我是男孩子，我走左边。我是女孩子，那我就走右边，我走了。我也是女孩子，我走右边。OK， 我已经到了。家人们，你们是男孩子还是女孩子呀？我过来了。我也到了。哇，前面怎么这么黑呀？看起来好危险。倩倩，你先走。这么黑我也不敢，仔仔你先去。我去，你们2个胆小鬼。前面这么黑，不会有危险吧？没事，仔仔在前面呢。你们2个在大声密谋什么？我都听见了。快走。走吧，哎，前面没路了。哎，什么声音？怎么有警报啊？这怎么了？啊，仔仔掉下去了。等等我不小心掉下去了。哎，这个大小白怎么过来了？不知道呀，我看一下。哦，原来它是灯泡，照亮了一条路。路出现了吗？应该是这条路吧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我也来了，等等我。等等我呀。哎，这里怎么这么像一个隧道？哇，是游泳池啊，我最喜欢游泳了。好像是池河，我害怕。池河？这应该不是吧？对呀，我们玩的不是梦河吗？梦河我也害怕呀，这是哪儿啊？前面有一个表情包哎。我来看一看。哎，这个表情包还会变颜色。它提示我们帮笑脸找到眼睛。你们知道它的眼睛在哪里吗？眼睛？我看这池子里面这么多球，应该是这些球吧？它的眼睛好像是黑色的哎，应该找黑色的。哎，我发现一个黑色的球，我来直接捡起来。OK， 可以了。我去，等等，阿七，你怎么会轻功水上漂啊？我的天！对呀，你怎么在水上走啊？这叫青蛙水上漂，你们不懂，快过来。下次教教我，我也想学。OK， 现在我来使用这个眼睛，可以通过了，走吧。走了，仔仔跟上。我在你的前面呢，你跟上。哎，什么动静？这是啥呀？别紧张，好像是一只鸭子吧？这明明是凤凰。这明明就是天鹅。别管那么多了，赶紧走吧。OK， 那我先走了，我要走第一。师傅，等等我，我要当第2。你们别走那么快呀，我在后面有点害怕。哇，到终点了，我过关了。我也过关了，倩倩快点。可恶，你们2个的腿怎么这么长，跑这么快？这个地图也太好玩了吧！家人们，你们喜欢这个地图吗？